露营神车千千万，方盒子占一大半啊！但市面上这么多方盒子，到底谁卖的好呢？打游戏要看攻略，吃饭要看评分，那买车当然也是要看榜单了。看完这个榜单，给大家抽一个小米手环9号。我仔细研究了一下4月份的销量榜单，发现有这么一台车在方盒子车型的3个榜单上都名列前茅，它就是 BJ40增程。这台车的市场份额稳居高位，持续霸榜行业销量榜单。之所以 BJ40增程能让大家心甘情愿为它买单啊，是因为除了它之外，你再也找不到一台20万级别的硬派 SUV 上能同时兼具增程加智能加露营加安全加大电池等等功能啊！所以我今天到店带你们看一下这台露营神车 BJ40增程。不知道各位发现没有，现在越来越多人喜欢把自己的车当做这个露营的大本营啊，毕竟不用非得扎帐篷，还能吹着空调，这谁不喜欢啊？但问题就来了，吹空调用电器，这是需要电的呀，而一般露营的车型配备的电池度数都是10几20度，亏电之后就只能烧油发电了，经济性很低啊，一般露营个半天就得找地方充电了，不然油耗高的吓人。但是 BJ40增程本身就搭载40度的3元锂电池啊，买油满电可以提供260度电呢，在户外露营个3、5天都没有压力。而且 BJ40全车一共有10个充电口，5孔的225伏插座就有2个，全家人的用电需求都能满足，这简直太棒了！像什么户外电源啊，还有这种跟砖头一样重的充电宝，完全都不需要了。露营就应该轻轻松松、舒舒服服。那既然说到舒服 ，BJ40增程的内饰也是不得了，零重力座椅，标配通风加热，而且20万左右这个价位还自带防滚架，还带大梁，还是解耦4驱，这你受得了吗？真的只能用 crazy 来形容了。全体型智点 ATS 还能实现11种驾驶模式，开去山路越野都一点不带虚的。而且 BJ40增程最低油耗可以去到每100公里1.39升啊，买油满电续航可以跑到1200多公里，基本上是想去哪儿就去哪儿了。真的朋友们，你们试想一下，别人出去露营费力扎帐篷，被蚊虫叮咬，吃饭只能带提前做好的，吃完休息全家人抢电用。哎呀，我的手机没电了，我的平板关机了，反正亏电还得找个地方充电，不然油耗太高。相比之下，你开着 BJ40增程带着一家人出去露营，老婆孩子在车里享受着零重力，吹着空调看着电影，你在外面用着车内这俩225伏插座做着满汉全席，饭点一到，家人舒舒服服出来享受美食，感受自然。这么一对比，真的开 BJ40增程的你在家人心中绝对是这个。